今天受邀请到一位朋友家做一顿鸵鸟肉，这里先声明一下，这是扬子鸵鸟哦。鸵鸟昨天主人家已经把它宰杀好，分过进冰箱了。听说这个鸵鸟有100多斤，昨天还是拉到宰房去杀的，工时费都去了200，相信很多人都还没有吃过鸵鸟肉。今天就我来做，你们来看，就当看稀奇。说实话，我也是第一次做鸵鸟肉。来之前我还在网上查了下做鸵鸟肉的相关内容，发现网络上做鸵鸟的内容还真的很少，卖鸵鸟广告倒是特别多，啥个成本只要几百块钱一只，羊一年能够长100多斤到200斤，一只就能够盈利几千块钱，我估计也没得那么容易。不过你别说，这个鸵鸟肉肉质还特别嫩，感觉比一般的土鸡都嫩。虽然没有做过，干脆就把它当成一只特别大的鸡来做嘛，应该是可以的。那一部分来凉拌，那一部分来烧，那一部分来炖，那一部分来炒，那一部分来卤，再来炒一个鸵鸟下水，再整点来做烧烤。我觉得这个思路应该是可以的，就按这个思路来。今天呢，我也就是在摸索中做，就是一个简单的分享，就不宜跟大家介绍做法了，还是跟大家聊点其他的算了，聊下自己嘛，因为最近感觉自己变大了，不再像以前一样渴望被理解、被支持，也没得啥个非要说的事，感觉稍微让我累一点关系，我都不想去维持，慢慢的接受到我不在任何人计划里，我的计划里也没得任何人，比起有人左右心情的生活，我发觉我更喜欢无人问津的日子。就像他们说的，无论啥个时候，你都要相信，真正能够治愈你的只有你自己。不要去抱怨，不怕孤单，努力沉淀。世间皆苦，唯有自渡。生活一半是烟火，一半是清欢。幸福一半靠争取，一半靠随缘。人生一半是清醒，一半是使然。所有的相遇都是有原因的，不是恩赐就是教训。离开的都是风景，留下的才是人生。愿大家以后的日子清闲抬头，遇见的都是温柔。好了，不耽误大家了。